取水灭火！吁！坐下，火势太大了，不能太向前。 听见了吗？一群鼠辈，待到秋来，9月8，我花开后，百花杀，冲天香阵透长安，满城尽带黄金甲。紫泉宫殿锁烟霞，欲取无城作帝家。欲喜不远，归日角。锦帆应试到天涯。玉金浮草无萤火，钟鼓垂杨有木鸦。地下若逢陈后主，起衣重问后庭花。这是程昭月的仪表。孤在问，这可是那贼子的仪表？大王明鉴，这是李商隐的诗。程昭月粗鄙不闻，不过是附庸风雅、垂死狂吠而已。大王不必挂怀。起衣重问后庭花。这贼子是在骂姑，他是在骂姑，是陈叔宝，在骂姑，是杨广。九郎军连夜调兵，未能及时恩赏，全仗着一顿板子立威，才压住了金星。如今祸乱已平，镇国镇武各都上下皆是有功之臣，事前不赏，犹自情有可原；这事后不赏，这是要激起大乱子的。宣城侯，程昭月谋逆，
一夜之间，山岳社在国中60多家分号铺子，有42家一把火烧了个干净，其余20多家只剩下一片片空房子、空院子，财货、银券、钱币、粮米却是半分皆无。朝廷兴大兵，大王如今连给汴梁朝廷的年贡都凑不出来。以前的贡事是由程昭岳的山岳社预先支应，再与户部和宫中报销。如今程昭岳已死，山岳社变成了个空壳子。这8万两匹银券，你只管与程昭岳去要，老夫这里是分文没有。胡令公，你是大司马，军中诸将为你所尊，郑国、郑我各都不过是随着九郎在罗城外绕了个圈子，刀尾沾血，剑尾离弦，如此的功劳，当得起一个人10面大钱的赏赐吗？七郎君，军中的那些娃娃们都是讲理的。张云这小子年轻，说的不对，有赏无赏，不是看是先是后。无功便不当赏，有功便不当不赏。九郎君，是。那一夜你是带兵的主帅，可否请郎君跟大王和当殿文武说说，平息程昭岳之乱？你麾下的那些儿郎，是有功还是无功？是该赏还是不该赏？回胡令公的话，我是鱼畅子，不会带兵，只会胡闹。九郎，不得对胡令公无礼。回禀大王，臣弟顽劣，没有大司马的本事，在军中是打过许多人的板子，却从未发过赏钱。混账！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孤的朝堂，不是博弈物里的944渔场。大司马在和诸位相公商议国事，不是小孩子过家家。叫你去东南行营，那是为了让你跟诸位太尉将军学些安身立命的本事，不是叫你去胡闹的。军中最重的便是赏罚，赏罚不明，那是要败坏国事的。你自少顽劣，人家叫你是鱼帐子，那是什么好名声吗？孤原以为这么多年你长进了，能为国家做些事了，如今这么看来，是孤痴心妄想。罢了，孤每日有少正事要做，没心思与你置气。拔去你那衙右统军事之职，交还兵符。启郎，收了他的兵符。王兄，连你也要抗命！好，好，好，好。你有骨气，你硬气，收了他的兵符。程昱大司马，老太姑
还有大司马和诸位太尉将军，你既不会带兵，故也不难为你。滚去台州，坐上一任知州，好好体味一番什么叫做世道艰难。臣弟谨奉王教。明日一早便启程出发，沿途不许耽搁，更不许生事滋扰地方。若再让孤知道你敢胡闹，断不轻饶。不必等明日，臣弟现在就回家收拾行囊，连夜动身，不在杭州，挨六哥眼。混账！父母生下的烂泥！令国，哎呀，令国，这赏赐，末将和弟兄们委实是不敢要了。九郎君乃大王的爱弟，却因此事贬至台州。纵然此时大王盛怒之下，那不及细思啊。日后回想起来，心中难免对末将和兄弟们心存怨恨，那不成了祸事了吗？那夜平叛，九郎入营，真是一个人去的？一个人啊，营中夜禁，不能开门。九郎君是坐着竹篮子上的寨楼，我亲自看见的。连一个随侍也没有？没有。身上带了兵刃器械吗？也没有。他的身上只带了大王的教命帛书和调兵的兵符。令公，这有何不妥？无妨，一个小孩子罢了。该领的赏还是要领，立了功便要受赏，这是天经地义的道理。便是中原天子，也不能乱了这个道理。只是国家事多，国库空虚，便少要一些。哎8万两匹确实多了些。砍掉一半，每个族士也能落袋5、6千钱，也算体面，就不叫大王为难了。令公英明。令公，其实此事上，末将等虽名为有功，只不过是辛苦了一夜，并未经得厮杀，也未曾有斩首。别说是5、6千钱了，哪怕是7、800钱，那弟兄们都不敢嫌少啊。这是规矩，你不懂。武城那个相公也不懂。大王却不会不懂。大王，大王，药还是要喝的，趁热喝了吧。给我吧。王兄，趁药还温着，赶紧喝了吧。别急了，臣弟在。
王兄，无法，无法。你去吧，去吧。云瑶，佟如愿，操你一刀救命。武成，大丞相，拜魏武军节度使，知福州市。王兄，这还不明白？萧山大营6000卫兵，一干将从，再加上一位当朝的大司马，一个酒郎，分量够吗？王兄把酒郎贬往台州，是为了安抚军中。一个当朝丞相，一个宗亲王弟，这分量应该是够了。平乱的犒赏，要是能少发些了。此事太过荒谬。军中无小事。当年吴用督兵乱，根子也在钱上。父王在日，每每驱驰士卒，也都是把赏赐摆在头里。如今这天下，便是这样的规矩。不要说咱们东南一隅，便是那坐在汴梁崇元殿里的刘知远，也不敢坏了这个规矩。吴成，他不是不明白，他是真没钱了。你去与他说，就说姑知道，委屈他了。他是你我兄弟的姑父，自家人，姑知道，他能体谅。不过此番去福州，他却不能闲着，或请或绑，叫他把那个李仁达给姑送到王都来。是。臣弟这就去办。什么事？大王，九郎君来同大王请辞。七哥，九郎君，大王召郎君觐见。进去吧。不要再让他生气了。放心。臣弟特来向大王辞行。都收拾好了。啊，收拾好了。带了几辆车？多少随扈？只带了1辆车，10名随扈。在家千日好，出外一时难。穷家富路，这1辆车仅够了。再说了，臣弟也没想着要走陆路。出了城，到了博弈部，便登船了。臣弟是个懒子，也吃不得太大的苦头。坐船？臣弟若是空着身子去台州，那也太对不起6个当殿闹的这一场了吧？那自然不能白去啊。知道姑为何叫你去台州？知道。这个担子太重。确实委屈你了。臣弟身量小，力气又不足，却总得试一试才知道。今日在殿上，
你有些莽撞了，知道吗？老令公都90了，想必也不会跟我这个小晚辈计较。有些话六哥不方便说，我却是个余丈子呀，诸事皆不避讳，我想说便能说。开罪军中，那是闹着玩的。都是七哥今日在殿上的那番话不该说。老头子在军中待了一辈子，从阿翁到阿爹，再到六哥，侍奉了咱们家3代人，有什么是他不明白的？他明显啊，装傻充愣，逼着哥哥们去得罪人啊！七哥那番话要是传到军中，那些王八羔子不得恨死七哥！不要学军中那些糙话。你是王子，也是王弟，不是穷爸。你是为了救七郎。是啊，我当殿这么一闹，六哥当殿这么一恼，想必七哥那番话就没几个人能记得了。到时候犒赏的差事，六哥还是交给七哥做。一家兄弟嘛，总得有人做好人，也得有人做坏人啊。左右臣弟自幼便是个余丈子，再说这1年，坏人也做惯了。还是太冒险了，下次不许了。诺。姑父，大王也是权宜之计，军中都是些粗人，不明白什么大义道理，更不懂得国事艰难。伯父且去福州安置。大王说，李仁达此人在福州经营把持时候太久，需想个法子调回王都来祭你。七郎君，下次莫要再如此莽撞了。姑父何出此言？七郎君还不明白吗？朝堂之上有些话老夫说的，九郎君说的，你却说不得。这是何意？因为大王的长子今年只有5岁，因为当今乱世，无论是中原还是吴越，均力不得右主的。因为5年以来，先是领军内衙，而后参政相府，如今更是你前世宗亲中唯一的宰相。大王对你寄予厚望。姑父，我断无此心。糊涂！朝局如此，明眼人都能看明白。若是大王御体康健，事情尚有余地。可如今大王时少时繁，每夜只睡2个时辰。一旦倒下，你这个前世宗亲之首，若是不能撑起门户，国家将有不忍言之事。朱温、李嗣源死后，诸子正位将京师做了战场，手足相残，人伦崩坏。文臣军将各相依附，朝野上下杀了个人头滚滚，血流成河。大好的江山，最后都便宜了外姓之人。无论你自家认与不认，此时此刻你就是吴越的储君。老夫这个首相可以开罪军中，九郎可以开罪军中，你却不能，因为你是储君。无论何时都不能失了军心。这是明摆着的事，大王明白，胡金嗣明白，丞相府一相3参都明白，就连九郎君也明白。所以今日殿上他才站出来闹上一场。所以大王才必须要将老夫及九郎贬往外郡，给军中诸将一个交代。因为你是储君，要保住你，只扔出去一个年轻的九郎，分量不够。连九郎在殿上都看明白了，而我却才如梦方醒。九郎君闹上这一场，既是为了维护你，更是向大王及朝中公卿军将一个交代。他肆无忌惮开罪军中，是想告诉所有人，他无心储君之位。姑父和九弟一片苦心，乾隆宗惭愧无地。老夫出外，
相府之内，袁德昭做了5年大参，竟为丞相水到渠成。王都之内，只要宗室不乱，大王亦不生事，一时之间也不会有大乱。眼下台州的烂摊子，才是头等大事。此去台州，若是没有把握，便不要冒险。左右还有2个月，不再想其他法子。六哥没时间了，若是错过了春耕的节气，怕是等不到秋收台州便乱了。谁能像程昭月竟如此劣行？本来还指望着从山岳社拿出一笔福财来，此人纵然心思险诈，悖逆妄为，但做起事来，却是比王都大多数的公卿臣僚都要用心。用心做事的人倒也不是没有，恐怕是一直未曾得用罢了。你是说沈岩吧？我就知道瞒不过六哥。说实话，这一遭去台州，若是没有此人，臣弟心里也少上几分底气。你先去，明日不便发明教。不，明儿发王教太显眼了，还是由相府签发札子为好。否则教命一出，那里里外外所有人都盯着。若是让台州那边有了提防，那事情便更不好了。有跟我是你说的不对吗？故事想起阿爹了。阿爹若是还在，看到你如今的样子，不知道有多欢喜。王亲国戚，朝堂老臣，备受王恩，当尽忠以报。福州战火抚息，民生凋敝，百业待兴。望治以文，堪以武，教化百姓，抚育地方，使福州生民奉王教，知王恩，安分桑农，兴旺一方。罢丞相，拜威武军节度使，知福州市，主者施行。老臣谨遵王教。